明珠，我爱的人是你，就算讲咱这世人注定无姻啦，我嘛要跟你结婚。除了你，我什么人拢无爱。啊，我嘞，你敢拢免对我负责？我一定爱恁两个，付出代价。卡桑，看你做什么好代志？那代志真正亲像美凤所讲安尼，应该都恁妈要负责。要叫咱应该要娶美凤啊！每礼拜一到拜五暗时八点，台视《生生世世》。感谢福尔俄温枪冠名播出。